各位合作人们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贝影网安教育学院美币的 IPS 锦囊妙计。那本季是我们第80季哦。这一季呢，有人问到说我们美币的 manager 啊，可不可以针对说一些 attack log 发生的时候可以发一个 alert 通知呢？哦，那也就是我们今天要带来的内容，就是来设定我们的 notification 哦。首先呢，我们到我们 manager，好，那点选这个页面之后呢，我们来选择我们正确的 domain， 然后到我们的setup， 然后 notification 里面 IPS event， 特别注意一下，这边的 event 的发送呢有分很多种，那我们今天选择是我们的 Apache 的传感器的部分，那为什么不选择 email 呢？我们这边待会会提到。首先呢，我们选择呢要把它启动嘛，那再来是选择勾取呢，我们定义好攻击的内容呢，有做一个 manager action。好，那这边就要解释到了，如果呢你这边没有勾取的话，只要呢你这边发送一个 notification 的 IPS event， 它都会寄送。那如果勾取呢，那就会变成说，我只会针对，比如说 email 我有设定，或者是传感器有设定的话，它就会只用这个功能去发送。好，那这样子呢，就会减少说你一次收到太多不同的alert 的方式寄送。好，那再来呢，我们第二个部分呢，就是选择我们要收到的一个威胁的程度。我们是要收到high level 的呢，还是呢我们要收到 medium 的以上的攻击呢？都要寄送的话，这边都可以选择。好，那这样子呢，我们选择完之后就完成了我们的一个攻击通知的内容哦。如果对于这个资讯呢，这种设定呢，有任何问题，都可以来联络我。那也欢迎来到我们 YouTube 订阅、Facebook 按赞哦。那本期呢就到这边了，好，谢谢大家。